今仔日还有一波冷气团报道，玉山透早的低温降到零下2度，户外设备嘛隆重结冰。气象署针对台中以北、还有宜兰、金门等10个县市发布低温特报，北台湾可能会寒到12度。这波冷气团有个会一直影响到拜二，气温才会慢慢回升。不过到拜四，换受到南边的水汽影响，各地拢会开始落雨。玉山北方的玉山气象站经过一暝的冰水雨，日气外口拢见一沿真高的冰。气象站工作人员透早无用程度风力塔顶悬、风速计顶悬的积冰，互风速计会当搁再运作。礼拜早起6点，玉山的温度是零下2.8度，因为水汽真充足，并无扬冰的情况，看规个山头也是冰封起来的景色。冷空气小连续报道，气象署发布低温特报。礼拜早起虽然有小可回温，不过下晡开始会搁降温。冷空气逐渐南下的这个过程中，低于10度，也就是说蓝色的这个色块的部分，可能会到达台中以北跟宜兰这一些地方。尤其是在近山区的这些丘陵地的地方，都是有机会出现10度以下的低温。礼拜到拜二，北部、东北部甲东部地区感受到真寒冷，其他地区早暗真寒，日夜温差大。拜二日下开始，各地气温会渐渐回升。不过拜四南方水汽煞入来，各地转为落雨的天气。只不过目前资料显示，到跨年期间，拢未阁有冷气团报道。过了圣诞节的，一直到跨年，大概温度就没有这么低的状况。在我们的这个低温，大概就会回到大概正常的东北季风的这个等级哦。可能在北部这边大概就是15、16度的这个低温。专家分析，最近连续刷2届强冷的空气报道，冷的时间较久，民众伫元旦假期前后，也是爱注意穿好少，注意温差。若是跨年期间，也是属有东北季风影响的天气形态，规划跨年活动爱特别注意。这方面也是会有落雨的机会。记者综合报道。